等于3个哎。我又焦虑了。少拿了不就完了？丹姐，你焦虑啥呢？啊，你焦虑啥？胆儿啊！做的，我你呀，早10点半这房屋，做完了，10点5就完了。永远有进项，一旦活到老可怎么办？真，哎呀，咋整？地保还够不上。不能说了，不能想了，丹姐，想现在我也是脑瓜生疼，不能想。今天就想今天吧，明天的事儿都不想。不冷吗？不冷，热，火乎乎的。对了，我做火乎乎的，老大火了，还热，还冷。没有暖气了，没有煤气了，这个。我也不活。糖糖，你们有退休工资吗？有，我们都没有。他上哪退休？他是没上过班。随时死的准备。行了，丹，你可别说，所以你又开始，我又给你引头了。废话，好好活着啊！咱们正是风华正茂的年纪。那这样吧，这手好多了，先把这个煤气换了，煤气换了，没有煤气了。上了保险了，对呀。片儿印的人脑袋。这小店是摇钱树，谢白志先生。干不动那天怎么办呢？对吧？干不动。你指着儿女给，嗨，你现在想想，你指着儿女给，你现在每个月给咱们做到每个月给父母，就别说800几百块钱，你给做到了吗？根本就做不到。你指着儿女给，以后更不会给你。你想想你自己，你再想想你以后，对吧？俩孙子一人给1000，俩儿子一人给1000，不是都？孙子都上来，儿子都不给，还孙子。给够了。我爸妈给我讲。跟我一样，我起诉。对，你说对吗？要1000文给100，达成协议以后100没给。啊，对吧？要1000给100，达成协议后100没给。你指儿女，就在年轻的时候你自己存点钱嘛，手里头有点钱，你好养老啊，对吗？要不你老了怎么办？你指谁？你8个孩子他也不会，一人给你100都费劲。告诉你嘛，也许这个月你要了，给你100，你还舍老脸要，他不会每个月都给你呢，谁也做不到。个人伸手要钱的生活是什么生活？希望啊，就在子豪身上。那个不上俩儿子，顾不上你。我希望搁在子豪身上。子豪有一天还有孩子了，你想想。子豪将来要是成功，对吧？谁有不如自己有。子豪以后当大老板了还在乎？你现在你不管挣大钱也好，挣小钱，你不说吗？你存住钱了才叫你赚的钱，你存不住钱，你挣多少钱也白费，一年挣几百万也白费，你都造了，都存不住，没有用。